要保险点，点儿做。要退后点儿。哦呦，你看，哦，这个洞里面，哎呦，你看，哦，你看，这些泥鳅全部聚集在这个地方，你看，看见没有？来来来来，给你，哇，你看，哇塞，你看，哦哟，好多呀！看，哦，你看，有些还在打洞，看见没有？哇塞，你看，哦，好多呀！什么东西响了？你看，哇塞，你看，哇，这个桶里面还有惊喜，看见没有？哇，这家伙，你看，他发现人，你看就锁住一坨了，看见没有？看，哇，这家伙是外来无驱物种，你看，哇，跑到这个水池里面来，藏在这个桶里面，你看，哇，好大呀！这家伙，现在找一根草把它拴住，放在盆里，看，用根杂草把它拴起来。哟，是只烂桶，你看，哟，你看，哦，把这只烂桶拿掉，你看，黄鳝，看见没有？尾巴，看，现在把这个地方的土削了，那黄鳝就跑不了了。现在还是用锄的，这个淤泥杂草根太多了。哦，看出来了，看见没有？黄鳝。看，哦呦，哇，哟，不止一条，2条，你看，哦呦，看，出来了，看出来了，看见没有？哟，这家伙，哎呦，还要钻到石头缝里面去，哟。现在要把这个大石头搬了，哇塞，石底下，你看出来了，哦呦，哇，2条，看见没有？哇塞，你看，
呦，还有一条，哎呦，3条，看，看见没有？哎呦，还有，你看，在这个石头，你看，哎呦，缩了，你看，这一条缩了，看见没有？哇，你看，这些洞，你看，看见没有？哇，这些洞打得好巨呀！你看，快把它挖出来！哟，又是一条黄鳝，看，我要，黄鳝我要，哟，黄鳝我要，出来了，黄鳝我要。黄鳝咬人的，好。哟，又看见黄鳝尾巴了，看，又出来一条，看，哇，这个水池里面野货真多，你看，哇塞！哟，你看，变成排水管，哇塞！哟，好像有东西啊，好重啊！不会是泥巴吧？你看，哟，啥东西？看，哎呦，出来了！哦，发财了！这下你看，好大一条黑鱼，你看，看见没有？出来了，看，哇塞！你看，这条黑鱼竟然跑到这个排水管里面来了，看，哇塞！哦呦，喂，不会是死了吧？哦呦，还在活，还在活！哎，这家伙无处可藏了，水干以后，你看，藏在这个水管里面。哦哟，好大呀！你看，还在活的，看，划水还在溜，看见没有？看，哇，这条黑鱼好大呀！你看，想不到清理这个废弃多年的蓄水池，你看，意外抓到这么多野货。你看，哦呦，大黑鱼，还有这个外来入侵物种油蛙，你看，还有黄鳝，你看，哇，好多土货，全是土货，看见没有？好了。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赶紧拿回家去养着，不然死了。